最不应辜负，并非风月，而是待付的长远。初见，或许好久不见，一点灵犀惊动尘缘。再见，为何心生怀念？发生在为你落泪之间。两全美景待我言，深水同你看，姹紫嫣红开有限。戏本戏头过经验，淘尽酒自言，再续经缘。最不忍忘川，并非长夜，而是破晓前好梦一瞬间。最不能忘却，并非流年，而是回眸的云烟。最不想留恋，并非人间，而是遇见你，划分这世界。最不应辜负，并非风月，而是待付的长远。哎呀，这个地主家小儿子要娶老婆了，每一次都差那临门一脚，这一次会不会成功啊？不会。嘘，不许剧透。我是月老，我说了算。大家都回去吧，我们这就出发了。你们一定要把汪澜救回来，注意安全。嗨，这你就放心吧。族人们可就交给你了，一切小心行事。这你也放心吧。大家都回去吧。好了，我们出发。小桃，等等，你打算关我到什么时候？快了，一切都已经准备妥当。只要我们将十字妖心之力炼化出来，就可以统领整个涂山。从当年的涂山大战算起，我们龙族已经蛰伏太久，如今终于等到了机会，只差一步。难道少主不开心吗？我不会让你杀害汪澜的。让开！把刀放下。你先把汪澜放了。退下。事关龙族的兴衰，而少主只为一己之私，这一次不能再听你的。就算你得了十字妖心之力，你确定你真的能驾驭得了他吗？当年道一的下场你是知道的，你确定要冒这个险？只要能够得到十字妖心之力，又何愁驾驭不了？冒这个险，当然值得。想统领涂山，办法不止一个。还有什么办法？只要龙虎两族联姻，涂山的大权自然是龙族的。你的，少主，当年你一心想娶那个狐狸精，她又是如何骗你的？难道你又忘了吗？
我当然没忘，但是今时不同往日，汪澜也不是9尾。总之，我想让长老知道，我会不惜一切代价的保护汪澜。想阻止我，那就杀了我。如果族人们知道是你逼死我的，你觉得他们还能听你的？连仪式都准备好了是吧？你要动手就快动手吧。你不怕？难道不为你身边的小女朋友考虑一下吗？不用考虑，我们就算是死在一起，也是死得其所。你们两个倒是情投意合。不过，眼下还有另外一个选择。只要你肯嫁给我们少主，龙虎两族联姻，我可以考虑让你的小男友活下去。你们做梦！白龙，这是你的主意吗？我只是想救你。我不需要。你的意思是，汪澜嫁给白龙，你就会把昆音所给汪澜是吧？苗里，你又要替我做主吗？当然，但是你得留下。你们两个身上都有10字妖心之力，就算我不拿，也绝对不会放你走。这套礼服是我匆促之间准备的，不知道合不合身，你先试试吧。卑鄙！你就这么不愿意嫁给我？你觉得呢？我宁可死。如果你死了，就见不到你心爱的苗里了。事已如此，不管为了谁，你都得把这套礼服给我穿上。小心，有埋伏！什么人？诸位，不必紧张，我们长老有令，要求你们上山。什么意思？把话说清楚。那汪澜在哪？龙虎两族即将联姻，今晚灵湖大殿便是婚礼。龙虎，不可能！上了山，你们自会明白。千峰长老，狐狸，请吧。你们9位先祖，请留步。好，我跟你们走。千峰，放心吧。走。
千峰长老，欢迎欢迎。白龙，你终于得逞了。苗里和汪兰呢？哎，小朋友，态度不要这么差嘛。从今以后，咱们可就是一家人了，可不要伤了和气。苗里，汪兰，长老，我们就眼睁睁的看着汪兰嫁给这个混蛋吗？我们见机行事。开始吧。从今天开始，龙虎两族正式联姻结盟。恭喜少主龙珠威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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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长老，你们怎么也来了？其他人呢？是他们请我们过来的，刘云他们还在外面。哼，白龙这个卑鄙小人！苗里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为什么突然要联姻？而且万兰为什么要同意啊？嘘。白龙，刚刚给我这个，靠这个可以解开法阵，只是
龙族现在人多势众，我觉得凭我们3个人力量，没有办法。没问题的，肯定没问题的。我们这次就跟他们拼了。白龙，你们来的正好。你还好吧？我早就说了，我安排好了。你们快走吧，现在他们应该已经发现你们不见了。我送你们出去，但是这个东西千万要妥善保管。谢谢。我知道有一条密道，一会儿都跟紧我。哈哈哈！你们真的以为我有那么傻吗？少主，不是我不给你机会，我们本可以相安无事，你却偏偏要选择那条路。你一再背叛龙族，这么做不怕寒了我们的心吗？少主，不要逼我们！你们让开！我们全族尊你为少主，没想到你最终还是因为一个女人背叛了我们。除了苗里和汪兰，一个也不要留！我看谁敢动手！长老。他已经不是我们的少主了，给我上！对不起了，少主。都在，那就省了我的事了。白龙，快走！走！快走！白龙，走啊！给我追！快，他们追上来了！你能不能不要去啊？我不能让千峰一个人留在那儿，你们先走，我随后就跟上啊。没事啊，乖，照顾好旺兰。长老，小心。狐狸和千峰呢？他们失去蓝追兵了，对吗？小姐别去，
狐狸他们肯定能跟上我们的。你们先走，我去找他们吧。要去一起去。走。小心。却说去远行，背着一小片梦境和壮阔的心，擦肩而过几个背影，也路过几处风景，走啊走啊曾经，走啊走啊不停。你要在静谧森林，在喧嚣人群，收集着花语繁星，也细数叹息。谁的儿时虽不年轻，是一的当你远行，空荡的行囊里藏下我姓名。天光短，人生长，常相望，常相望，走过的，留下的，是远方，是远方，路中央，梦中央，在流浪，在流浪，挥别的，等待的，前路弯弯行。天光短，人生长，常相望，常相望，走过的，留下的，是故乡，
在守望，在守望，挥别的，等待的，前路。